关上衣提来谈，心心趣味是有内涵。欢迎收看《报道歌厅》，我是林庆元。台湾俗语是咱祖先伫这个土地生活体验所产生的智慧。报道歌厅就要用俗语带乡亲，咱做伙来去看咱台湾人的故事甲文化。啊，俗语伫咧讲啊，这个厝内若是摆山吼，啊，趁钱就无人知。啊，意思是讲啥物？是讲吼，恁厝内吼，若是摆一只山吼，你就会好嫁人哦，你就会变好嫁。啊，这个山吼，伫咧咱台湾吼，其实吼有这个驱邪啦、镇魔啦、压福的这个意义。伫咧过去吼，农村的社会中间吼，不是每一个人厝内拢有当摆一只山呢。所以讲，若是这个过年过节的时阵吼，都有人吼会去敲着这个锣鼓吼，啊去甲表演这个人山，啊，就大家拢真欢迎哦。迄个时阵啊，大人囡仔吼，拢会提红包出来迎接，啊来甲答谢。迎接就讲这个上山献水的喜气，实在是真热闹呢。不过吼，到底人山是安那伫咱台湾开始发展起来呢？所以吼，咱先来看一段 VCR。台湾伫咧明朝末年、清朝初年的时阵，大众移民来到这，嘛造成不同款族群之间的纷争。因为安尼，各庄仔头大部分有各所管，用这个方式来保卫家己的庄仔头。渐渐，这个武术嘛开始融合伫咧当地的民俗人士当中。头壳头壳这同款，左右开门，开门了，好，中啊，中卖餐厅。较早的农村社会较少五路活动，人师除了会当练身体之外，阁有五路的作用。而且伫咧逢年过节，祭祀喜庆嘛变成天上献水驱邪祈福的代表。长期发展落来，人师已经成做台湾重要的文化资产。咱大家拢知影讲吼，人师这个活动是美学、武术啊，佮有历史的结合。尤其吼上重要就是这个师仔面呐，啊，佮这个人师的动作。所以讲，咱今日真难得哦，请到这位国宝的师头工艺大师，咱来欢迎到咱的施顺英老师。大家好。啊，这个师头吼，会看到讲，师头其实吼，这个面型啊，拢无同款。其实我有一个真大的疑问，就是。咱看咱即马看到人师的面拢生做即型诶，但是真正诶师敢生做安尼，毋是嘛？恁是无出山师啦。哦，是。但是伊马早期像当地敢那，迄是进贡诶物件。嗯。所以一定是皇亲国戚毋才看会到。是啊，民间百姓应该无迄个机会去看到师嘛吼。但是民间在百姓是有人做师，别变做敢那就讲，啊，你有听到一部分，啊，你咧讲，啊，伊有听到一部分伊咧讲，是，啊都。你讲的我甲你斗了，你讲的我甲你斗，七拼八做嘛。是是是。所以西行才会变作遮多，你知道嗎？是。因为你接受到你的观念就是安尼嘛，我接受到的观念就是安尼。是。啊，所以无形中嘛是一个好处来讲，把这西无形中变作一种艺术的物件。是。哦，伫咧创作安尼啊。你做这个西头啊，既然甲咱看到迄些个真正动物的西是无同款吼啊。这个安那去想了，讲这个形是安那做？你是自几岁伫做这个西头啊？你甲咱讲一下啦。其实做西头吼，爱对迄个咩啊？从专业甲非专业嘞。啊，是安怎讲？玩玩票性质落去分。哦，所以讲你唔是自细汉恁家咧做这个西头？没有，阮家无咧做这物件啊。咱成功对好算是，其实好算是对我高岁我就开始算啊。高岁开始。开始算。哦。啊那。以专业的角度来讲的用，到即马从事差不多都要四十年，因为第六港算宗教活动嘛，较强嘞。是。哦，所以在迄个庙会咯，在较侪啊，伫庙会内底早期上界闹热就是人灵人师嘛。是是是。然后我加上着，较早我住的所在，阮六港迄个所在，阮老家边啊。嗯。其实国史馆嘛袂少啊。哦，国史馆。啊！你国史馆内底拢一定有西边的嘛？啊，对。啊！你做囡仔时上爱就是安那？闹热啊！啊，就是闹热嘛，啊，就是去看人西啊。是。哦，你若庙会来嘛，是看人西啊。嗯。哦，啊，所以无形中就变作渐渐对这西啊就，因为你有深入去了解一身啊，嗯，你就哪有兴趣？是。啊，就是这样子一步一步这样，它
陷下去，不是踏进去，应该是陷下去。所以讲，从高会开始就对这狮头有兴趣吼。狮啊，吼，讲这款的狮吼，或者有一个特殊的号名，还是你专属的这个号名，或者鹿港灰狮对吧？啊，敢这只？哦，不是，这只不是灰狮，但是伊这只狮已经跟别人的狮无同款啊，这狮头无同啊。你看，你看这边，我有去注意到，伊这有拍面吼，我都拍面，画花面呐，对不？但是这。你甲画花面，安尼这阁唔是叫做花狮？哦，唔是唔是。啊，到底是啥物物件叫做花狮啊？这是跟咱往画呢，真正花狮是这个花狮。哦，有立体的这个纹路，这个就是花狮。所以讲这唔是，但是就是。那是讲传统的狮头啊，不离国。我甲拍花面甲画花面，但是你这已经无算讲真传统啊，因为人传统的无这个花面啊，对不？啊，你这灵感是对倒来？对，咱的顶头迄个北家族。是哦。哎，人咧顶头是人西顶是人西顶，啊，北家族，啊，你从这北家族物件甲借用过来。个借用个。是安尼。其实这些物件都是相通的啊。一地通万里铁啊。哎，对啊，拢相通的。是吼，啊，你个画啊，有古锥，啊，到落尾才想讲要做立体，啊，就灰色段的都来出现啦。其实这只花狮吼，这只花狮嘛，唔是。是安怎来啊？变成花狮，其实是因为我做好了哈。我伫咧鹿港五星古山咧发表的时候，是。中国时报记者咧问我，咧问我，这只是啥物狮？对啊。其实我嘛唔知。有呀。我做好，其实你做好你无甲好名。系啊，所以我你问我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啦。真的我是不知道。伊咩是加工？伊讲。这只狮仔看起很花俏呢，啊，那就干脆叫鹿港花狮好了。哦，是安尼。啊，就是这样子定名。啊，所以讲这个名是一个，算讲是一个基因卡合，啊，你才去取这个名。对。但是吼，我有一个问题啊，你看吼，那顶冠这个 QQ 啊，这是伊的 Q 毛的意思吗？还是讲有别的含义？其实这个银锅子哈，跟那狮仔有。恁狮仔迄个，尤其个石狮，我咧看也有一挂迄个钢雷啊。对，也是钢雷啊。其实迄是夜猫啦。有影嘛？迄就是因为伊无细嘛，啊，就来固啊，就来翘起来吼。伊唔是无细啦，伊是衰我真气啦。伊是无细衰我真气。衰我真气在翘猫啦。系啦。啊，我听讲个老师，这狮啊，啊，你做这个狮头吼，有一个基本的要求吼，即有即个特殊的名称，叫做三山五岳。啊，这个三山五岳，这个基本要求是安怎？你甲咱解说一下。因为咱普通只狮吼，伊个头壳是头壳，嗯，过来就是一只两个前骨，是，真的没，前骨，啊，这个刚好是一个山嘛，哦，山形，山形，啊，过来吼，五行嘛，五岳，就是五岳嘛，就是额头，两个前骨，是，一个下巴，是。再一个就皮头，皮头，这个皮头就是中央不基头嘛，是中央嘛，啊，过来就是左青龙右白虎嘛，是，过来前朱雀后玄武嘛，哦，是安尼，五行，这五行啦，定位了，定位了，这个面开来就正，会正，你这定位若无好写就对了，这五方你若定位无好写，这边较悬，这边较低，起来那边歪。啊，西面歪去，安尼都无庄严嘛吼，无够。不是无庄严，你只狮，互你看下感觉就是讲，它是中风。是有影，有影就偏去啊，规个面在拢歪去啊。对。对啊，这顶冠狮，这狮头顶冠一定要有这八卦嘛。有像一寡迄个宗教内底咧开庙门啥物，啊这就是咧辟邪的物件嘛。哦，是啊，到底这个邪是有辟啊无辟啊呢？其实有没有哈，我是看不到了。但是能不能辟邪哦，首先要看你信不信邪。是。啊，这个是。人啊，心啊正，迄个霸邪不侵呐，不侵嘛吼。对。是安尼吼。啊，比讲吼，所以讲这狮头无多用迄机器做嘛，拢每一只拢是爱用手工嘛，这是一定的嘛，对不？是，差来差往，你若用机器做，伊起来形体。有可能无法当达到你所想要滴个啊，是。吼啊，手工伊有伊好处来讲，伊听我你想要怎样，伊有法当去表现出来，是，有法当去个反映出来。伊唯一的缺点来讲，你没办法量化，是。啊，无法当
不断的复制啊，对，哦，这是最大的缺失。是，你做这个时阵差不多要用偌济时间啊？那正常像迄只呢吼，应该差不多40几天就好啊。40几天？四十几天就好啊。就好啊。哦，啊，那是我40几天拢做袂出来呢。是啊，阿哥，我刚刚讲迄只特殊，哦，迄只讲。好多幼狮是不是？幼狮，伊也囡仔狮，囡仔狮吼，哎，幼狮吼，哎，生做古锥安尼。听讲这只狮甲你嘛是有真深的这个瓜葛吼，就是讲你咧做的过程中间，敢那用真侪时间去思考这设计伊的面型啊，各方面，这是为什么啊？本来一开始我是讲吼，我都定义个定位是要做囡仔狮嘛，幼狮嘛，是，所以是不是卖个做疗养？哦，好好，较袂讲感觉排咖哩啦。是啊，所以。一开始就做的时候无水气的啦，无水气，无水气，遐看了很奇怪呢，感觉足奇怪。你啊，像我装牙齿好了，疗牙，结果疗牙就倒去，改善了很多呢。是，但是过几天我感觉啊，那个还不是我要的，因为我要的是幼师，就是无那个志气，就是，所以。咩啊？是讲想无方法，想讲到底是安那是拄啊拄着阮大哥的孙子啊。是。爱过来这边啊，咧泡茶啊，坐咧热。哇，你若甲浙江的茶杯啊弄破，我直接甲你修理。结果伊家咧。啊！我嘿。甲你透支。嘿，我就是舌头的是。是。结果咩啊？加上舌头吼，我就怀疑讲，就是我要的。是。所以讲，这只幼狮伊是有迄会当喙齿会当伸出来，会当叮当的吗？没，它那个嘴巴可以开啊。啊，你敢扔进来？这舌头。哎，有够水呢！嘴开开安尼在笑，安尼就够水。对啊。是。啊，你没有这个舌头，它的志气就跑不出来。有呀有呀。哎，但是过几天如果感觉，搁看神啊。不是看神啊，就是跟我要的还是有一点落差。艺术家就是安尼啦，永远无满意。无无啊，到尾啊吼，我有找到答案，就是差在这里。啊，眼皮，双眼皮，丁顺啊，丁顺，哦，囡仔人诶目睭只丁顺啊，你看起来就古锥。他那个双眼皮是装上去哦，你正面看和侧面看哦，啊，他整个那个，对吧？啊，那个眼神，你得一路就照出来。对啊，你无撞到我，啊无我就甲你讲话，迄个目睭毛无，人我看有人会使哦，迄顶外迄目睭毛拢真长啊，你只幼狮拢无。啊，你想咩咯啦？无啦，我是讲笑开啦。会讲。目睭也更高吼，安尼腮型就敢那讲无够威严啊咧。即安尼就已经足够更高型啊咧。是吼，有影咧，有高锥。咱看即只吼，你看正面看高锥，啊你甲看即个即安尼甲看，有人敢会惊人咧。他有就有一点吼威严出来。所以讲你这在做的时阵，你嘛拢已经想好讲即个造型是安怎咧。我这就是讲，其实。我这个口诀是对于刚才雕刻师傅哈，来雕刻新布的师傅的口诀的讲，要喜而不亲，畏而不怒。所谓喜而不亲的情况，因为雕刻观音嘛，就是那观音爱看就是讲，伊足欢喜足，但是伊并无轻浮啊。是，啊，你雕刻迄个什么胡子关公嘛，伊是足威严，但是他没有在生气。是。所以你要有迄个讲喜而不亲，畏而不怒，迄个感觉。啊，八字尔，足简单。可是做一世人啊，我咧做真正足麻烦。是吼。你要抓那个点，就是有点麻烦了。是吼，就是讲学了遮多，啊，你设计了遮尔多物件，你的创意嘛拢真丰富啊。但是未来吼，你有想讲迄个团人啊，你敢有收学生啊？目前。有啊，有学生啊，有徒弟啊。有，我学生对我已经对我差不多20年了。20年？哎呀。哦，啊，你过程中间，你敢有啥物印象较深的这个代志，甲这个徒弟啊，这个师啊，这个过程中间？伫鹿港班一个吼，迄个小朋友。囡仔。我唯一收的敢迄个小朋友，五六年级啊，唯一敢收一个。结果伊做伊只师吼，我们前面都写一个王字了。王，师王。伊敢写一个好。王后的后，想到人写王也写后啊，是。我讲啊你，我讲卓先生，伊姓卓嘛。姓卓。我讲卓先生，啊你这啥子啊？那写一个后字啊？
因为老师，我这一头狮子是母的啊。哦，哦，母的可以，我可以接受。其实哦，他那一种思维哦，嗯，你绝对不能那个否定，真的你要肯定他了。是，我是跟他讲这是不简单的哦。啊，你对这个传统哦，你有什么看的想法？咱若是坚持这个所谓的传统，啊，未来吼，咱的这个工艺，你是要哪去加用你的想法去加维持迄个传统的精神呢？其实这种传统哦，何谓传统？嗯，啊，保有传统是。这传统能力哦，其实就拍一个定义而已。是，你今天你做出来的东西，就是明日的传统嘛。是啊，嗯。哦，就是讲，要安怎去保留传统？就是讲，把那些基本上的元素，哦，那就讲我做有些啥，其实我的开模，嗯，我的开面，嗯，我是按照咱传统的迄个面，紫罗台，是是，迄个工法，迄个工法拢伫个。对。啊，把迄个保留迄。原本的功法给保留掉，然后我把它加上我当下迄两面我所接收过来迄两面在元素，是啊，给它消化之后，嗯，让它加在一起，让它产生新的元素出来，是。所以讲，有真侪代志吼是讲袂透、讲袂完啦。啊，咱时间有限，咱大家吼先来休一下喘，然后来啉一撮茶吼，啊，接转来吼继续听咱师傅吼咧讲吼有关于咱这个做西头吼这个代志。丰收高阿丁，内容足丰富，有地理、有历史，嘛有人文甲故事。咱也是知愈多，捌愈深，对咱台湾着的。台湾西制作的过程，实行做土模、上纸、脱模、甜滴较轻、彩绘、西手，都要完成作品。一般传统西头的制作方法是用土做模，落尾用布甲粗纸一层一层裹起哩。等纸搭起了后，将塑土背掉，就会当达到标准的硬度。早期台湾以广东西为主，这几年来造型未输真正的西同款，舞动以跳跃为主，风格沿用北西的台湾西，豆豆啊穿起来。徐顺莹自本是做广东西的歌手，为着要发扬台湾西的文化，将台湾特有文化写入作品当中，变成独一无二的洛江花西，立体花面，用色大胆。时阵用的洛江花西已经颠覆台湾西的传统造型。咱开始去接触到这个时阵，但是厝内你原本是做什么行业啊？是做？是阮家吼，伫像阮传统落来吼，从我哥啦、我姐他们咯，阮是从做加工的啦，做加工，成衣加工。哦，是做啥的？嘿，所以我伫。当兵回来之后，嗯，我得了去做一个成衣的中盘啦。是，阿姨妈，伫当下阿姨妈的时机其实就好赚的呢，就好赚的，真的。是好赚。凭良心讲话，真的是很好赚。阿姨，你够红脸，你人去做迄较好赚，啊，你都干那唔去赚，你都干那要来做这样呢？哦，这有时阵哦，我问他讲这，因因吗？不是啦，因为人吼，人迄个各有志的，怎么？因为。我兴趣了做这物件，爱入这个啦。是，啊你，你叫我去做诶哦，其实有钱赚，我但我足痛苦诶呢。有呀，哦。其实我嘛思考足久诶啦。是。到底我是要退休了再来，归心来做我想要做诶。是。还是讲到，临来吼，嗯，啊，就落来做，继续做我诶迄个成衣批发。是。其实我苦了真久啊，但是两情相爱情深啦。你你当然讲，我退休再来做，可能我已经没有那种能力啊。嗯，是是。啊，安尼吼，我想想要搞点外头诶。啊，比如讲这一路之上吼，你讲出来其实
父母对你来讲嘛是真，会当算讲开化啦吼，袂讲真甲你限制哈咧。啊，但是啊，人话想讲啊，成家立业啊，对无？啊，你成家了后啊吼，啊你过来做这拢较无咧趁钱的，啊恁厝内迄位夫人吼，伊敢有啥物？啥物款的意见？我相信这内底一定有故事，好，一定有故事。艺术家拢安尼啦。无啦，这吼，我拢查甫，就查甫人要成功吼，真正后壁吼。啊，有一个查某人啦，伊敢知影讲吼，啊，都嫁人来丈夫嘛，啊，实际上他要受苦呢。有影，真的他要受苦呢。是。啊，所以伫这段过程内底，咱公司内，当我要甲伊讲吼，我要从事做专业做这生吼，一开始是认为我咧甲伊开玩笑。有影，每一个人听到这话拢会开玩笑啊。但是，伊了解深吼，伊是迫于无奈。啊，但是我迄摆要求嘛无当呢，我。刚要求你一天我吃一顿了，我嘛无个要求爱吃两顿。一天吃一顿，嗯，安尼敢吃会饱？吃袂饱，迄我的代志咯，因为我总是话袂得，我也要吃饱，要迄落啊，哪有可能？是有影，哦，你个意志真坚强嘞，就为了这个兴趣。无啊，最主要我就讲，拄啊好个怎？我有机会，我都要带着一个某你咯，啊，幸福啊，你到底落啊？是。啊，那无公司嘛无可能嘞。人是疼惜你，对无？欸，我也很感謝他們。啊，今天你說到這個古水的這些西面，我實在是覺得吃古水都不敢放，但是因為時間有限，其實我們台灣的這個人西的活動，歷史的演進差不多有三四百年的時間，你敢知道？我們台灣最有特色的民俗就是這個人西。今天我們既然是說到這些西，當然要說好話，對吧？老師你敢有什麼好話跟我們說？厝里哦，挂西讲趁钱喎，唔知呢。有影吼，哎，所以讲大家吼，就从这西请转去，啊，唔啊，唔好被挂到影啦。敢若有那挂唔到位，敢若去共惊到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最主要一点哦，我是建议，强烈的建议，这西啊，绝对唔好挂到门口。唔好挂门口。嗯。哦，是安怎讲？会给我头开呢？有影，这有影是禁忌。有影，有听到无？你若从这个西吼请转去了，绝对唔好挂伫门口，因为迄禁忌就是会去人头砍去。哎，对。是安尼。哎，我才有好话。人咧讲吼，咱摸西头，啊，予大家好彩头。啊，若摸西嘴呢，予大家大富贵。啊，若摸西耳吼，是万行拢顺利。咱就感恩着今仔日吼，师傅来到咱。現場來跟我們分享我們這個做西面做西頭的這個過程，很感謝我們報道哥阿丁用台灣俗語談故事跟鄉親來博感情，後禮拜請繼續收看報道哥阿丁。哦，師傅有影，你應該吼，這掛掛時陣啊，這吼有影這嘴吼，啊向外口，不向內底，你知為啥物？因為向外口會加錢，對吧？向內底你錢攏加出去，是啥物？